你知道三星堆祭祀场景是什么样的吗？这件文物或许会告诉你答案。它所记录的内容可能是三星堆在当时进行祭祀活动时的一个场景。这个神坛呢，包括三个部分，最下层是一个多层的台基，一层台基是素面的，那么第二层台基是一个带花纹的，第三层台基是镂空的。在台基之上呢，形成一个平台，平台的话上面有不同姿态的这个青铜小人，有的人是有四个呢，是跪坐在这个平台的四角，正中心呢有一个站姿的，似乎在进行舞蹈的这么一个小人。在这个平台之上还有四个小的台基，每个台基上的跪坐着一个非常肌肉壮硕的一个人，这个人呢抬着一个类似于现在四川或者云贵地区常见的这种滑杆的这么一个形式。这个台的滑杆之上呢站立着一个小型的青铜神兽，目前是这个后肢已经暴露出来。那么更有意思的是，在这个青铜神兽之上呢还跪坐着一个人，目前已经暴露出来的神坛呢高约90厘米，包括上部更高部分的话，极有可能整件完整的神坛可能达到1.4米左右的高度。